中科报。海边的风是算叫海鹰咧滚架，有带伫蓝树的人就家己做记者报道灾情。目前东清部落已经有猪宅被摧毁，他们的屋顶已经被吹下来了。规条路拢是石头房啊铁片。 青色的这是低调的厝顶，风已经把厝顶掠起来了，内底有一寡猪啊，伫遐咧压雨。这个蓝树的朋友唔惊风雨，入去在乎关心猪笼甲这个猪啊。我们访问一下我们的居民，请问一下你们的屋顶被吹掉了，怎么了？嘿，是，你们如何？嘿，风很大是不是？好，谢谢访问，谢谢访问。我们再问一下隔壁的，怎么了？你就躲在角落吗？ 伊真认真在问这个猪啊，感觉安怎？但是这个猪啊，尾溜海海拢无甲应。伫风台天拍这个影片公布伫网络，有人讲伊是蓝树的特派记者，叫伊是控肉兄。请问一下，台风天你们会不会怕？是，嘿，好，不担心是不是？好，可是你们对面房子的屋顶已经被吹掉了，怎么办？不关你的事哦。 风台是下过岭，低调的厝顶就先掠去。这个影片是真趣味，嘛是要哭无目屎。民视新闻台东报道。更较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